优雅台语水，上界好听是台语。阿静新的报道，故事历史，予你听个上欢喜。欢迎收听阿静新的报道，我是当牛，我是阿静，是阿静先。咱顶在咧讲到这个抽地无水对吧？哈、嗯，嘿、嗯，我感觉这实在是真特殊啦。哈，一规个精神的嘛，就是什么啦，团香会啦。团香烟啦，我也而且吼、各人特别咯爱订啦，对啊，所以吼、就产生这款的这个地堡水这款的较复杂的物件出来安尼啦。对对对，算讲为着要完成这件代志，我也记得以前拢讲，那两类的时阵吼，我讲你死不能碰到啦吼，干就是跟他碰到这件代志，爱订对吧？对对对，所以讲的意思就是这都不好听嘛，好、是，啊，现在订到你讲纠缠嘛，对啊，你讲纠，你讲。人讲啥？你讲伊累呀？就惨，就惨哦！就是诅咒艺术嘛。对，咱这跟咱之前讲诶，颠倒艺术，颠倒艺术吗？就惨就诅咒吗？无讲之哦，无讲之，但是艺术别讲别讲。好，安尼我书底下再来请教阿姐，后面那写好是。所以咱这个写呢，叫抽地无水嘞。好、咱顶一边有讲到这个地无水有两种的讲法哈。一种呢是咧讲啊，都有人到伊厝内饲几啊只猪母，伊可能也管顾袂起，还是讲有人讲吼，厝内较散只，遐较下阶层的人，伊想要增加收入，讲恁到底遐只猪母吼，我甲你安尼，甲你吼，分一只只猪母来阮兜饲，是啊，饲饲猪母的原因最主要就是安那，就是讲，生猪仔囝嘛。哦，这底下囝这按在增加收入嘛，哈啊，底下囝个会大只嘛，大只真，底下大只就当然卖嘛，哈、这以前哈，因为阮到以前嘛，捌饲过猪，所以我真清楚哈，厝里呢一个足重要的这个副业啦，经济，对，但是外快啦，但是哈，人这个猪母好利也照利的时阵，还是呢做利的时阵哈，你一旦有修行啊。你敢是爱回馈一点，对，爱回报一点，安尼吼，所以，譬如讲先十只，就用其中一只、两只，安尼来报答，这算讲一个人情味啦。就当然一点强调讲台湾传统的人情味，或者咱顶一边所讲叫做小半盘吼，还是讲咱在讲兴各阿边的时阵。满月啦，多节啦，还是过初啦，咱今时拢会兴一挂啊，一挂饼，还是兴一挂物件无哈？兴的时，你既然兴的时，对方得啦，就给你递一挂米，递一挂物件给你回报啊。这就是农业社会哈，迄个足高级的、真水的这个啊，这个光景哈。另外一种哦，是安那呢？恁兜饲猪母，望猪母来要来生猪仔囝。啊，唔过猪母家己袂生猪仔囝，所以传统的社会都一个行业叫做牵猪哥行业，是哦，牵猪哥行业哦，这个牵猪哥行业的时阵，伊就是专门来咧拍种的嘛，所以咱传统有一句话讲啊，牵猪哥无啥赚，但是咱拢咧赚条，你讲这。了解、有这个行业嘛哈、这个行业的时阵，伊这个主人唔是讲要赚钱啦，主要是要赚钱啦，因为要以前生活哈，以前的猪哥哈，不要先使用车载，不过以前拢用咸的呢，哦，路人咧搬呢，我知啊，我有一个，第二路人咧行咧，入边也颠掉，那也咧加顺，还是讲用水哦，啊，加串啊，用对，挂一个迄个烟筒吼，啊，他妈压水对吧？对啊，加串啊，我也唔知第一段是出电影，那想要做工的，今天啊，无迄是也摇钱树啊。一台好啊，一台赚钱啊，啊，这个的哥拍进的时阵，咱头讲过啊。就是伊主要是靠这种业行业嘛，种业职业嘛，所以要赚钱嘛。啊，唔过问题过来啊，这猪哥甲猪母做伙了时阵，啊，敢有雕白，就讲敢有会真正会生。所以吼，我当下就安那咧，讲为人来讲好啦，啊，你这边偌济吼，啊，不管会生未生，我到这边看偌济，我都付好你咯，五百、两百、三百好你安尼吼。真贵哦。无啦，还是安尼讲的啦。我就是以前遐贵。无啦，啊，几十块啦，啊，都好你咁吼，啊，为这个主人家讲，啊，这唔知到底唔知生未生嘛，唔知咧吼，好啦，但吼，那真正有生的时阵吼，我得用其中的几只来给你回报。
啊，所以话这个坎迪哥的呢，伊讲安嘛好啊，吼、嗯、嘛、哦、好，安尼吼，大家呢互相拢好嘛，吼、哦，伊、嗯、讲啊，你啊，你真正你都。这条钱你都付了有价值嘛？安尼嘛叫另外一种的抽低保税啦。好啊，这个低保税都当原本是在讲这饲低保的代志嘛。啊，不过后来呢，都用于到样的，用于咱传统社会台湾早期的这风俗，就是呢，咱早期呢讲荷兰少的查甫人，嗯，当初时的时呢，因为伊红少嘛，啊，所以伊的原本的计时呢都无法度呢。啊，一生都无法度太一生嘛，啊，但是伊个无爱希望嘅，伊这个生到伊嘅时阵吼，伊无去啊，啊，所以呢，那这个红照料嘅时阵，拢会招聘，聘安那来讲吼，这个查甫嘅查某嘅，就安那来讲，一般来讲，查某嘛是呢，重点是查某嘅啦，查某伊嘛是讲吼，我要招伊原因就是讲，阮兜了惊无香火嘛，因为兜了搞我这查某嘅尔，啊，所以就招聘，都查甫伊嘛惊啦，讲话我嘛无爱我这生，到我一代生就无去啊。啊，查甫主要要甲伊招的先，主要是讲，啊，就是要来过庭关这个团亲关这个乡会啊。是，啊，所以就讲，哎，啊，以后吼，那生囝的时阵，查甫的大汉囝的从母姓，就是呢来查这个老母的姓，然后来用老母的姓。啊，那第二个生后生的时候，他来用这個老爸。啊，都用这款的啦，啊，当然嘛有例外啦，比如讲大汉的用查甫的啦，吼，都拢有啦，吼，啊，这款呢，就是咱后来咱家讲，这叫抽低保税啦。啊，当然啦，讲几波就讲吼，为着呢，咱这个传统的这個社会的观念讲吼，腾香烟啦，或者讲腾香会啦，腾香树啦，啊，所以就甲安尼叫做抽低保税啦。是啊，后来进一步，进一步讲吼，虽然讲伊唔是红酒哦，我那嫁出来哦，嫁出来查甫人呢？嘛有可能因为安那，就譬如讲，这查某伊是用嫁，伊是这样的哦。啊，唔过呢，那因为查某这边后头这边无兄弟，伊无招嘛，因为后来派招嘛，吼，啊，所以就用嫁。啊，唔过嫁时呢，讲来讲，因为阮兜这边无查甫，无查甫的嘛，啊，所以以后那生囝的时阵吼，可能大汉的就生老爸生，啊，第二个话生老母生，哎，买种种属于低保税，只管一款的这个延伸啦哈。就是老师讲的，就是看安那聘安那行的对啦，招聘招行，看咱当初是安那聘的对啦。对，啊，就伊个精神就是讲吼，总是呢，阮这个生吼，袂使去无去啦。佮进一步呢，阮倒虽然有兄弟，啊，唔过呢，阮的兄弟吼，拢袂生。哦，所以就是无法度通啊，传宗接代的时阵，啊，这个进一步啊啦哈。哦，是。你讲弯刀无兄弟，弯刀有兄弟，如果弯刀兄弟呢，弯刀呢，伊稍弄个点声，啊，所以就是用这个哥啊这边，用老婆，用这个女性这边呢，本来用这个贵吼，这个兄弟，哦，啊，所以哈，这个低保税这款代志都经常在发生啦。发生哈，好讲在今麦应该无这个问题。啊，但是今麦吼，哎，今麦真吼，哎，真。走路呢，为无生心吼，叫低无生心叫，就因阿讲，因为医用呢，若无骗的心吼，生的这个走路一定拢安那呢，拢将老爸生嘛，哦，这是一个惯势嘛，对对对，一个方向嘛，啊，不过好个在，你讲的好个在，当今的法律的时呢，查甫查某所生的囝，走路呢要生什么生心，也只当共同约定的，唔免那个抽低无税啊，哈，啊那约定未成呢？抽签，用抽签的，用抽签的哦。哎哎，当爱我见证了对啦哈，抽签来决定。就其实一般来讲，也是大家也是关系生这个复姓啦。对。啊，不过嘛是讲，咱当个一寡长辈分享，就是讲，哎，你那是有一款也有以前这款概念哈。我感觉讲，今妈妈爱条件啊，哈，因为社会在变啦，哈，无赶快拿起爸爸妈妈迄个囝啊，就是一人一半嘛，好，所以其实得到一个生。对啦。啊，这就是讲我过去哦，注重这款的这个传统啦。啊，不过农业社会讲实在无定真的无法度通啊做工课。对啦，就有迄个时代这个背景，时代背景啊，所以毛毛想讲哦，当然侵入啊都无法度啊，迄阵啊你就是爱有饭汤吃，你就是一定爱有迄个查甫人亏待在做代志嘛。好，所以这是现实无法度。现实的问题。是，我是当牛，我是阿静，非常多谢你今日收听阿静新的报道，咱后次再会，再会。以上阿静新的报道由教育电台高雄分台制作，当红警告修主讲。
当牛主持，多谢收听。